Hello， 各位，我们是小懒 Podcast， 我是老江湖，我是菜鸟。大家可能想说我们现在在讲什么？如果前几集有听的观众啊，应该都知道我突然咳嗽咳得很严重，应该是最近5-6集吧，可能都有这个。唉，我们昨天剪片剪到大概3点多，我跟出来讨论一下说，我们不能再这样下去。剪那么晚，然后起来又很累，然后我们早点睡，不要再剪到天亮这样。对，然后就我们大概3点半吧，3点半就寝，我6点半就咳醒了。对，看，然后我就是一直在逼自己睡觉，但是一直咳。我基本上是属于一个不太生病的人，我1年可能就感冒1次。你跟我反过来，我跟你反过来，对你是我基本长期你算病人，长期就一直在破病的状态里面。对，你算破病人。对啊，破病人。我基本上不太破病的，然后这几次我是有点吓到了，因为我也要谢谢一下我们的听众，这样就是有特别私讯我们说应该要吃些什么，对，就比较对肺啊喉咙比较好。对，然后像我就是一个喜欢那个嫩康嫩胖怎么讲，喜欢挑缝钻的人，就是我现在破病了，我就是一直咳嗽，我人生也没几次这样一直咳嗽，我就会开始找说，那我到底有什么方法可以缓解它？像我昨天3点半睡吧，6点多起来，对，然后我就起来，我就想说不对，这样咳真的不是办法，我已经咳到我的喉头有血味了，这都是我以前没有发生过的事情，就是我咳到喉头有血味，然后想要怎么办？然后我第一个反应就是我的床算蛮大，我就是往右靠到我厕所的方向，随时可以去吐。对，因为我没有想过有一天我会咳到想吐，你知道？那时候有点血味的时候就已经开始有点反胃了。我想说到底是什么意思？然后咳很大力的时候胸还会痛，就是好像我太用力了，你干那控制不了，我不知道该怎么讲，它会在你喉咙这样嘿。我懂，你知道吗？多吸一点气，你都会想要疯狂咳嗽。我喉咙好像婴儿，你知道吗？他在那边叫，嘿，然后就咳很大力这样，然后一咳出来，我胸口就会可能全身很剧烈的这样用力，然后我开始发热。你有这样过吗？有啊，我老江湖我也对，我昨天盖着棉被有没有？然后晚上3点多，淡水段蛮冷的，我就也把那个绒绒被，我妈叫它绒绒被，就是蛮毛茸茸的棉被，我也盖2层这样。我6点多开始咳了之后，我咳到全身热到，我把绒绒被脱掉，我已经开始脱衣服了，你知道？这就算了。那时候我发热，我胸闷，我咳嗽，我睡不着就算了。他继续再咳，我觉得我括约肌有点失调，你知道？我快演变成上吐下泻，但是不是因为我感冒什么之类的那种头痛引发的那种我不知道该怎么讲，不是那种很剧烈的不舒服，就单就一个咳嗽，也不是中毒的那种，对，都不是，就单就一个咳嗽，我好像就快拉出来了。我是真的有冲到厕所去，就在马桶前面就在的位置，我再咳3下，我给自己3下的机会，因为我们今天还要继续录 Podcast 跟剪片，所以我给自己3下的机会，你他妈现在不吐出来，我就要回去继续躺着。虽然躺着你还是要咳，我已经跟他在对立了，你还是要咳，没有关系，我就是要躺回去，我眼睛闭着我也爽这样。OK。然后就咳3下，真的没吐出来，就喷一堆口水而已。然后回去躺下来再咳，我刚刚讲了嘛，括约肌怪怪的。然后我想说好，那我换去拉一波，我再给他3次机会，我在马桶上面3次也没喷什么东西出来，就什么都没有发生。我到现在还很毒烂，我躺到床上认真要睡觉，我们闹钟设大概10点，已经8点半了，已经8点半了。那现在开始要进入我认为可以跟大家分享的环节。刚刚我描述我的病症，好像描述的有点太详细了。最大前提啦，我觉得还是要去看医生啊。我也觉得，对，我本身是不爱看医生的人，因为我生病的次数比较少，所以我会想说我会痊愈，我会自然痊愈，是因为这几天连续下来吓到我根本没什么好好睡觉，然后我们又要剪片，又要录音，又要干嘛，又要录影的。因为没什么好好睡觉，我觉得有点痛苦。基本上睡眠品质就有影响到了嘛。对，基本上今天只要上架，我就会去看医生。对，一定要去啊。
在看医生是大家都我觉得是必须做的事情。以前像我这种急性遇到狂咳嗽，该怎么办？有没有什么办法缓解？因为我前面已经讲了，我是喜欢挑缝钻的人。对，我在想要怎么舒缓我现在这个症状。我他妈就是3点多睡觉，6点多起来，我就没医生看嘛。最近的药局也要9点半才会开，我都查了。那我现在怎么办？我要怎么把我们6点半到10点这段时间补起来嘛？我就开始在想怎么睡比较好。如果真的有人跟我一样那么衰，咳成这样，这个方法我觉得可以用一下，试一下。你把枕头垫超高，你有点像做出一个山坡状这样，你就顺呼吸管，对不对？就靠背，对你不要让你好像不要躺平的，让你呼吸管好像顺的。对，你要有那地心引力，你空气进去它就要自己往下沉，你不用让它在你的喉咙那边经过，平的这样经过，所以就很像你在坐公车，你等于是坐在自己的床头就对了。但是你床头跟那个墙壁要垫2个枕头做一个 L 型出来，病人椅那个抬高的那种。没错，就做一个 L 型起来，然后你就躺的有一点点脊椎有点悬空，这样比较舒服啊。我今天试很久，我终于试到了，然后让自己的头往后仰，然后你空气进去，它就会自然往下沉嘛，就比较不会发出那种嘿嘿嘿，慢慢就会睡着。但我真的要睡着，你就来敲我门，没办法，睡觉了，对。那个嘿嘿嘿的声音真的很毒烂我不知道该怎么跟大家讲。那个，那就没有，我大概懂，它大概可能是你那个喉咙里面有一些黏液，你知道吗？不知道啊，我觉得应该是，你知道吗？哦，对，还有你调成那个公车座位法之后，你还要搭配一点龟息大法，都不能吸太用力。你呼吸要呼吸的慢一点，然后呼吸的轻一点。你平常可能睡觉，你的呼吸是。你直接减一半，你变这样。我是吸很慢的，吸很慢，我是吸很慢，然后吐很慢。我觉得有差。像我啊，是能称自己为老江湖啊。虽然我有超过10年以上的烟龄啊，对，抽烟而且抽蛮凶的啦，绝对的。对，那我会这样，是因为我现在其实有肺纤维化，一点点，然后我的喉咙跟我的呼吸道也经过了无数次的发炎跟感染，对，好像是哈，对，无数次，然后每一年基本上都会来个1 round 这样，所以呢，我在咳嗽这个是非常非常有经验的，你知道吗？非常有经验。对，但是我倒是为什么我现在到这个地方几乎没什么在咳嗽，虽然我已经把这个病毒吓跑了，你知道吗？我只要病毒感染，对我就抽烟，对，先吓它，就我这身体是正常的，我自我催眠，对，然后只要感染抽烟，对。然后发炎我也抽烟，对，不管，然后还吃炸鸡，对，完全就当作我好像没有这件事情发生。你在教观众下病毒是不是？没有，就是你要相信，你要让病毒习惯，你这个身体就是这样，你来是没有用的，你知道吗？对，不会怎么样。所以我那时候很严重，我是到肺纤维化那个时候，对我是每天起床之后咳出来都是那种黄绿色，然后带着红色的那种脓血，对，就是那个痰，你知道吗？我是有血味而已嘛。啪出去之后，先点一根烟压惊，你知道吗？我干，我怎么喷血？你知道吗？先点，对，但是在抽的时候要真的要慢慢的，你知道吗？而且可能不能吸真烟。那你在吸烟的时候会有？就睡觉的时候会有，吸烟的时候不会。吸烟的时候不会，就睡觉的时候会有，因为我觉得它就是一个黏膜。就是它没办法沿着地心引力往下，因为我们是平躺，对不对？这应该讲，你正常呼吸道，它应该就是一个很顺的管子嘛。应该是。但是你现在因为可能感冒、细菌感染还是任何原因，它的黏膜变多，因为它要保护你的呼吸道，所以它你就会造成你呼吸道变小，然后变得更敏感。对，所以你会有嘿嘿的那个声音，可能是你黏膜跟黏膜就是有制造出一个会让你发出。风过去的时候会制造声音的一个管道因为它变密了，它变小了。对。所以音高变高了，音高变高，跟声带一样的道理。你在吸的时候就可能会有一点，其实你学蛮像的，那个声音很靠北。我以前小时候不对，我应该说从在这阵子以前，我根本没听过，我不知道人的喉咙会自己发出这声音。你多生几次病，你就知道了。我第一次发出来，我还嚇到，我就干啥小什么声音？而且像你现在这样子还好，因为
因为那个你还没有发烧，知道吗？你反复发高烧的时候，你就开始适应这个身体，那个声音了，你就开始适应这个身体了。操你的！像你刚刚讲到是，你是喷血，对，而我只是觉得有血味而已。对我在那时候就已经觉得很可怕嘞。真的假的？我跟你不一样的地方是，你炸鸡狂吃嘛，我无所谓、啊，你烟狂抽，你就打算把病毒吓跑。对，我跟他和睦相处，我想说，你在好，我早上起来就先去冲那个盐巴水。我不知道这到底有没有用，但是我想，就是今天我们不是医生嘛，我给大家一些偏方。除了那个坐姿跟调呼吸以外，我觉得你用蛮多盐巴加水，那个水本身它会变得比较粗糙一点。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它的质地会变粗糙。我还有纯喝柠檬汁过，是不是？对，刚炸完，就它的那个它质地都比较粗糙。对，你吞下去，你好像觉得有人在帮你喉咙搔痒。对，他帮你抓痒痒的感觉，可是不会咳，可是他就是好像有好像附成保护膜的那种感觉。对，但我今天6点半的时候喝那盐巴水啊，它吞下去，我盐巴加超多，我还要用那个我在 stun 那个棒子，把它 stun 完，还盐巴溶不掉哦，就是它已经咸到这程度了。我去吞那个水，我觉得我喉咙好像有人这样一直抓痒，听不听得到？有一种抓痒的感觉，我就觉得超爽的。我因为这样再去睡，我大概20分钟没有咳，但后来还是又开始我才开始换坐姿，换躺姿啊。还是我们最近拍片酒喝太多？我觉得都不是都不是吗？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原因会不会是你烟抽太多，然后我爆掉？我觉得不太可能。我妈小时候说我呼吸道不好，我根本不信，你知道吗？我觉得我妈在吓我。可是我最近开始有点相信，但是你没事，我有事，我就觉得很奇怪，你知道吗？因为我有锻炼过我自己的喉咙啊，对，我在那种最需要那个细致保养的那个阶段，我没有，我照常一样操它，对，操它已经习以为常，你知道？你锻炼那一块肌肉，对，我已经锻炼好那边了，所以你看，我已经真的好久没有咳嗽了，你知道？几乎没有了，你知道？这我确实可以帮你证实，对，几乎没有，对不对？你介意我跟大家讲一下你抽烟的频率吗？我不介意啊。他抽烟的频率大概是10分钟到15分钟，你坐在旁边就会听到哒哒哒哒打火机的声音。然后他看起来也是若无其事，你那烟这样叼着，你还可以做事，很屌，我觉得很屌，你知道吗？就像工人一样，就斜叼一边继续做事，就一直做事这样，然后一直叼着，然后一直抽，然后大概5到10分钟，你一天应该要抽2包烟吧？基本上对啊，然后也都没有咳嗽也几乎没有。我在你旁边咳到快疯掉了，你都没有咳嗽，我觉得超奇怪的。刚才你这世界怎么会这样？所以你就是要，我不应该当一个和平的人。对你要做一个对立者，你知道？你要让他你要让他屈服于你，你知道？这病毒来了，没有，这身体对他不管用，撤了。你要有给他病毒这种想法，你知道？我要让他知道我是会战斗的一个身体，这样。对，跟他拼到底就没问题，你知道？那么硬哦。对。那我在这里要谢谢我们的听众，我前面有提到，然后也没有讲，他有传一份那个保养的那个算食谱、饮谱给我，他主要的那个菊花什么之类，我们这里都没有，但是蜂蜜，我觉得大家比较在家里拿得到的东西应该是蜂蜜嘛，蜂蜜加一点点柠檬，蜂蜜家里一般人家里会备吗？一般家里应该都有吧？真的吗？蜂蜜呢？总比菊花好拿吧？也对，对嘛？所以他讲的其他那些什么薄荷啊、菊花啊那些比较难取的，我就不讲，我自己也没喝嘛。对。但蜂蜜你也看到我有在泡，大家蜂蜜套水以后，我觉得可以再加一点柠檬。我觉得柠檬的作用是一样，让你喉咙有瘙痒痒的感觉。对。我觉得喝这个为什么要瘙痒痒？因为我喉咙很痒啊。你说帮我止痒这样子？对啊，我刚刚一直说瘙痒痒，就是在帮我喉咙止痒。我以为咳嗽的时候是不能让喉咙有痒的，因为它痒，所以我要止痒。就像小时候你要睡觉要帮你哥抓背一样的道理。对，他们在帮我喉咙抓背啦。所以我觉得柠檬本身，不是柠檬，蜂蜜本身是有保养到喉咙的，因为我也喝完会舒服一阵子。就像你讲，可能有个黏液什么的，我也不知道。那喝牛奶的，你觉得有用吗？食谱上没写，我自己也有试了一个食谱上没写，你也有看到，对，我拿盐巴加可乐，对，我要很认真的搔痒痒我的喉咙。我觉得我们两个都算是比较鸡巴的那种人，对，明明要去看医生不要，
然后就一直硬要自己弄这样，然后好像有去抓它痒，就觉得舒服就没问题。我有去看医生，连续吃2礼拜药，是细菌感染。哦，那我不一样，我比较鸡巴。你有去看医生？我有去看医生，我是被强迫的啦。对我妈看我这样已经受不了，你知道，就强迫我去看医生。我去看的时候说，你已经细菌感染了哦。对，不要再抽烟，不要再吃炸的，不要再去就是刺激到他。你刚好医生讲什么，你说爽，对，这些我都要做。我说哦，好，我知道，然后就一出医院就是叼一根烟，我就慢慢再走回家。医生越讲你越兴奋，这样是不会兴奋啊，是觉得说哦，原来这些东西都会刺激到他哦，那太好了。你就是要刺激他，对啊，所以兴奋起来了，太好了。我就是要刺激他，可是还是有吃药啦，就是边吃就是边做正常的事情的。对，像咳嗽这个。我能自己提供的那种偏方辅助啊，我觉得大概就是这样，因为我人生那个咳嗽的次数真的不太多。其实我觉得热敷喉咙也蛮有效的。热敷喉咙蛮有效的。怎么热敷？是拿个毛巾塞进去这样吗？当然是敷外敷啊。敷外面有用吗？就是不要让它这边，就是你一直你要让喉咙那边一直感觉到是非常舒适的一个状态。有意思哦。对，所以你就不会。把你的注意力集中力放在这边，因为它是很舒服的，你会放在其他你比较不舒服的地方，而且够热，它会扩张嘛。对，所以你就不会一直咳。干，你前几天干嘛都不跟我讲？我想说你没那么严重啊。对啊，这个可以试看看啊。所以如果有咳嗽方面的那个听众啊，对，可以去试看看这一。而且说不定我是那种季节性咳嗽啊。我说明现在很多听众跟我差不多，你知道？你说类似花粉症，就有点像，会不会是这样？我的生活没有什么变过，对，基本上都是这样。我有那么突然急速就老到我现在狂咳嗽吗？应该也不太可能。还是因为我这里烟抽太多，还是你也觉得不会是这样？我不知道，我找不到变因，你知道？如果是你烟抽太多，以前我身边也有人，对，可是没有跟我住在一起。对。这我不确定啊，这我不敢肯定。但是我抽烟是抽到门一打开就疯。对。他抽烟是抽到邻居会踹，这个很屌，有没有讲过啊？应该没有吧？他抽烟已经抽到邻居会，我们的邻居啊，就是他在我们在走廊的一端，他在我们的另一端，对，他会闻到烟味从电梯出来俩公，他会踹他家门，干谁抽烟了？然后一踹他家门，臭死了这样。我看我现在喉咙不太适合做这种事。我们邻居是会疯狂到这程度，大家知道出来的烟是什么程度了？对，可是那次之后我们就有买那个线香去点，有啦，然后点到火灾嘛。对，他还会，因为他踹自己门，发现没有人理他，对，没有人理他会把我们的所有逃生门都打开。对，但是我们这社区是没有禁烟的，对，没有禁烟，所以。我们住这里出来抽烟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我只能用线香这个方式。哎呀，不好意思，我意思点个线香，完全没用。对，因为我们只要靠近我们的门口，就会开始闻到烟味。然后一开门，我靠！对，烟雾弥漫。我有一次，我跟出来分开，我自己回来的时候，我一进来看到我们整个房子的客厅是雾的，是白色的，你知道吗？我可以看到实质的雾哦。刚才我吓到，我想奇怪，怎么这次烟雾探测器没叫？然后你就在下面，兄弟你回来了，然后还在抽烟这样。干，我真的是，我觉得不懂标准老烟枪啊。但是你没咳嗽，我觉得很不公平。所以我觉得应该就是因为被我锻炼过嘛，练烟啊、酒啊什么什么的，都基本上该伤害喉咙的你都处理，我都处理好几 round 了，你知道吗？几乎每天都在处理它，你知道吗？你有没有比较实质的偏方跟缓解方法？对，让观众听一下，你已经咳成这样，咳到血都出来了。对啊，吃2个礼拜的药了。对，你这种气场论下的，大家都知道，我相信大家都听懂了。吓死病毒，你知道吗？对，吓死病毒。但是我觉得，如果你不走这个套路的话，其实真的要保养喉咙，就是轻声细语，然后呼吸的时候慢吸。在咳嗽的时候，在咳嗽的时候，你想咳的时候，不要就是尽量撑一下，不要让它真的咳出来，因为你一咳出来，它其实就是让你喉咙受伤害嘛。所以稍微忍一下。但真的要咳的话，你咳，但是不要用力的咳，很难你现在在我这个咳嗽正进行式的人，我发现我是做不到的。不是因为有那种那种，但是你可以。我没办法，你把它往里面往上推，对，往上推，跟唱歌一样。对，因为你不要用到喉咙这个地方，因为咳基本上是在喉结这个后方正后方。
那你把我往上推一点，有点像在靠近嘴巴那个地方，对你咳的时候就比较不会伤到喉咙。我是觉得啦，这样子比较不舒服。我可以理解你在说什么，对可是，好，就是像这样子，你看，真的想咳的时候，我那时候我睡觉还在平躺的状况下，它是会有一个瞬间哦，有一个感觉，你喉咙很痒，然后你是要忍住，会有一种很娇羞的声音，这样，就是我想把它往回推，你知道，会有一种，然后到一个境界的时候，它会痒到极致，会到巅峰，就直接咳出来。但是那个咳不是我可以这样咳，不是，它是从我丹田咳出来的。哦，那不行，那很容易受伤。但是没办法，我真的完全控制不住，会全身用力这样咔咔这样咳。我觉得转移注意力，我还揪得像瞎子哦。转移注意力，真的转移注意力，你知道吗？因为你把那个重心放在这边，你会觉得特别的痒，你知道吗？所以你就那个时候，你一次注意力拉回来的时候，你就会咳到爆掉，你知道吗？所以你要可能像人家说，那种打喷嚏去那个食指放在那个鼻子下面，对，就好像会有一些缓解，这也可以试看看。认真？对，我有听说是这样，然后我自己也试过。然后但是一咳到啪靠腰，手指上全部都是鼻涕，还是有可能会这样。我觉得今天笑声你要负责大部分一点，负责大部分，因为我只要一笑就会出问题。我现在一直在压抑我自己的喉咙，你知道吗？各位听众有在关心我的，我都接收到了。对，我今天会去看医生，让我把 YouTube 上架完，我就会去看医生。对，该忙的还是忙完。对。所以今天笑声交给出来负责，没有问题。我只要一笑就会出问题。对，会绝对。我刚刚想模仿咳嗽，但是我会真咳。对，还是不要好了，那个，我想一下，转移注意力，转移注意力。但是你现在整个讲起来，你的都算心法，除了热毛巾以外，你那时候咳出血来的时候，你有没有做别的处置？医生的药不要说，因为看医生是基本。对。喉咙敷那个热毛巾，你还有做什么吗？睡觉，就是疯狂的睡觉，你知道吗？因为你睡觉的时候，基本上你睡着，你自己咳都是咳得很轻微。没有，我直接咳醒。会不会我跟你根本不同病症啊？应该不太可能。你有办法边咳边睡觉？边咳边睡可以啊？认真？对啊，就像打呼一样的自然。就类似这样，但是你咳到就是你说像瞎子一样揪起来，那个当然会醒，但是基本上只是躺着咳，就算咳很用力，好像也还好。我们俩昨天跟前天睡觉，我们俩房门都没关嘛。对啊，你有听到我在咳嗽的声音？有啊，其实我是暴力型咳嗽，基本上我很敏感，你咳我都会醒，真的假的？对啊，那你根本等于跟我一样没睡觉。差不多啊。我那咳法根本没办法像你讲的那样啊，就是睡觉的时候，然后继续睡。我一咳，我瞬间眼睛就没有，我觉得你要不把它当一回事，你知道吗？你要很专注的在想你自己的事情，然后咳你就让它自然的咳。你睡觉的时候你也会这样，你继续做你的梦，咳就给它自然咳，你知道？因为咳是生理的反应啊。你心里知道你在咳，那是你自己在想这件事情而已，你知道？那么高端啊？真那么高端啊？你直接人心分离这样。人心分离，你看，像我在抽烟的时候，就算咳的时候然后继续抽我的烟，对，只是身体反应而已，你知道？对，就像喝酒很容易流眼泪，对，那我也没办法，那是我不能控制的嘛，对，但是我知道我现在在喝酒，所以我就一直喝酒，流眼泪就不管它了，你知道吗？对，你的灵很欢愉就好了。对，反正就是要分开，不要把注意放在那地方，你就会觉得你好像没什么事情发生，你知道？我觉得你现在讲的这番言论一定会吓到我们的观众，不会吧？他们想傻小。我相信大家一定也有这样，就像你在认真读书的时候，你看他们应该有认真读书过，或是认真工作过。你旁边的很多事情，就是人家碰到你，基本上可能还是会没有什么大的反应，甚至会很延迟的去回应它。我说进入零的领域，对，就有点类似像这样的东西，但是你要常驻它。对，你要自己能展现出那个领域出来。你像你在咳嗽，还是说在喝酒的时候，很多状况你就不会去理它，正常的。对吧？这个又是一个气场论的，我不知道该怎么办，没有办法。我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你要试一下，真的要试一下。我为了好好睡觉，我什么方法都想过，
你讲的这个我也有想过，但是可能不然就是我的灵太脆弱，我身体太强劲，你没有办法轻易的切割不开这样，切割不开，不然就是我的身体那个感觉强烈到冲击到我的灵了。我觉得应该不会，因为我都是那种咳到可以出血状况的，应该你还有办法睡觉，我还有办法睡觉，那我佩服你。对。那我觉得你好像不用再教下去了。对，你再教下去，我们听众会傻掉，你知道？大家是傻小。这个人有没有一个实质一点的方法？这样，他们到最后都是每个人都好像在灵修。没有，因为其实我觉得这个讲起来就是一个分散注意力，你不要去太在意它，你知道吗？合理，我认为合理，难做而已。其实就像是就像你左小指，你知道吗？脚趾干到那个小桌子，对，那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办？打自己一巴掌，对，你就会忘记你腳趾的痛，对你脸痛，那你脚不痛，对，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就是有这个寓意啊，这个差不多是这种感觉呢。大家应该能懂我在讲什么吧？好，来各位观众，我来分享一个比较实质的东西哦。这不实质吗？我觉得不太实。为什么？你真的撞到你会干自己一巴掌吗？不会啊，对吧？对，但是我是说，但我的意思是说，可以用这样的方式转移嘛。但我一干到，我就好，然后继续就是好好走路，对，这不会痛啦。把注意力放在好好走路这个心思上面嘛。怎么样？我觉得 OK 啊，我都是这样的。我同意你啊，对啊，我同意你，但我不支持你，我同意你而已，我同意你。OK。我真的希望，虽然我们真的没什么人在我们 IG 下面留言，有那个春风季姐姐，谢谢你，常常支持我们。其他人如果听到出来这番言论，有什么意见的，我觉得可以留一下，说不定有人很支持你啊。我是同意你，但我不支持你。下面说不定有人说，我也是这样，我专搞灵修的，不是灵修，就是说要把注意力放在另外一个地方。对，所以你灵要够强壮啊。你要称它为灵修。OK，因为身心灵嘛。对，我觉得要灵够强壮才做到这地步。就走在路上，突然那右脚断掉，干没关系，开始用手倒立这样。没，这我现在专注在倒立这件事情上，我脚就不痛了。对，我觉得对嘛，寓意是这样，是这样吗？是这样，只是我讲的严重一点，但你意思是这样吗？感觉上就是这样。对，没错吧？没错吧？各位观众啊，同意的打+1啦。可是抛200，可是不然怎么办？不是你想，如果你我知道，我都懂。对，因为我是一个从睡眠边缘在挣扎的男人，所以我很清楚你讲的每一个方法。除了热毛巾我没试以外，全试了。我真的全试了。可是你都我在睡觉，我说我咳醒的时候不适用。我咳醒的时候，我脑袋在想什么，你知道吗？我在想我的字卡要怎么加，我应该要跟你说音乐要怎么放。你在想工作的事情，对，然后我在想 podcast 要聊什么。这样就错，你这样不是帮助睡眠，你知道？你应该我没有帮助睡眠，我在做你那个分散注意力大法。因为对我来说，现在最主要的事情、最重要的是这个，我直接拿最重要的事情来想。我就想说，这样我喉咙乖了吧？他妈，你的主人现在那么认真，你要不要乖一点？没有，他不会乖啊，他会咳他自己的。但是我说你要去睡觉，对，因为你醒的状态下的时候，你只会感觉到痛苦，但你在睡觉的时候，你就不会那么痛苦，你知道吗？因为人在睡觉的这个期间，对，是整个肌肉最放松的一个阶段，你知道吗？对，所以他不会像你一样，你可能觉得没在用力，但是其实你喉咙可能一直有在处理，你不知道而已，你知道？所以你那时候想的不应该是那这些不能帮助你睡眠的东西，做春梦，你要去想能让你睡觉的东西。举个例，你都怎么帮助自己睡觉？我都怎么帮助自己睡觉？可能说我睡前有看小说或者看漫画的习惯嘛。我就是重新在想是漫画或动画小说的情节，对，然后想，我就睡着了。对，不管有没有做梦，反正我就是会睡着。因为你在回想那些东西的时候，想，你可能忘记，你在停在那画面的时候，你突然就关机眼了，突然就睡着了，然后就梦到那个场景，也有可能帮助自己穿越。就是反正就是主要目的是睡觉嘛，对，但是你这个是因为是无尽的东西，你知道吗？对，而且你是要打起精神去思考这些东西的，所以你就没有帮助睡眠啊，你这样本末倒置。我的办法用错，形式对，办法用错，形式对了。干！我真的没想到我会认真在听你讲这个，然后还在检讨自己，说我应该怎么做，你知道？没有，我讲这是真的啊，可能对你不适用，但对我来讲很适用啊。没关系，对我怎么样不重要，我只希望我们观众得到一点帮助啦。因为当你在半夜，
咳到爆，或者是任何身体不适的时候，真的蛮无助的。你又想睡觉，可能隔天要上班，你又想睡觉，可是你身体又他妈的不听话。我现在只能以咳嗽举例，因为我真的比较少嘛。不是，我觉得你真的要让心情平静一点，然后因为你一直处于在那种，我知道我咳成这样，我把注意力 focus 在我的咳嗽上嘛。对啊，对，那你这样子真的是你咳也咳得不爽，对，睡也睡得不好，你什么都没有达到一个极致，你知道吗？你要有，我咳到一个极致。你有让他咳，我咳到，我不是说我咳到我全身用力到发热吗？爽。那你有再继续精进它吗？有，我一直爆发到我已经血快喷出来，可是没有喷出来，那就是不爽。看你啊！我觉得就是这样，我觉得真的就是这样。你既然都说你要好，我要爆发让他爽的话，你就一次咳个够，你就直接冲去厕所啊，一直咳到哦，看全身都热起来了，然后你好像也不想咳了，你知道？那你再出来。那如果没有的话，你只是在边缘，你根本没有到极致，你知道？你就说啊，去了一下又回来了，你知道？就是你可能在帮助睡眠这一块，你想啊，没有又退回来，你也没睡着。但是这样就是两头空啊。对，你还不如做完一头空，做完一头再去做另外一头，这样你两个都有拿到，不是很好吗？虽然可能说咳嗽咳到吐血，那不是一件好事情，但起码咳爽了，对不对？然后你去看医生的时候，医生也会给你更重的药，因为你马上就好了，对，你懂这意思吧？你都做到极致，你什么事都会往好的方向走。有被我一个言论吓到了，对不对？我傻掉，我就是被你的神情吓到了。观众看不到的，太认真了。观众看不到，我觉得有点可惜，很可惜吗？因为你这番言论是，我觉得是有一定的道理成分在，没错。但你的表情认真在讲这个的时候，会让我拳头很硬，你知道吗？要不是现在在录音，你知道，我手就越过麦克风给你一拳了，你知道。因为现在是我们两个在对聊，观众现在是第三者，他们是明理的，他们在听你讲那番话的时候，想要傻小，如果有办法配上你的表情，干你一绝，但没办法，不是没有办法，因为我在讲任何东西的时候，我都是觉得这是对的我才讲嘛，对，因为我就是这样子活过来的，对，不管可能听众是你觉得对不对，但起码我就是用这样的心态活过来，我觉得蛮有用。没有，我没有认为对不对，我觉得蛮屌的，我就只是觉得蛮屌，我只是看你表情不太爽而已。像咳嗽啦，我觉得可以让大家比较有共鸣的东西啊，搭电梯啊。我这几次搭电梯，只是我都没有讲出来。我们以前搭电梯，就算旁边有人，我们还是会聊我们的。对啊，这几次我比较安静，你怕咳嗽。对，而且现在又在那么敏感的时期。对，然后我们搭电梯的时候，我就一直在强忍着咳嗽这件事情，不知道为什么进电梯就他妈特别想咳。我觉得会，因为他换了一个环境，你空气都变了。有可能。电梯的空气跟那个外界的空气是不一样的，你知道？我希望你这言论是可以支持到，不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嘛。没有，因为电梯有空调，因为它上下那个其实钢筋那个那种电梯的那个钢缆那边其实很多灰尘，它就算吸空气啊，还多少有碳。所以我喉咙那时候太废了，我撑不住那个环境的空气。对，你可能一换你就是撑不住了。对，所以我在电梯里面的时候就一直心里的那感觉就是在压我喉咙。所以我会隐隐约约听到这种声音，你知道吗？就是我心里想说13楼快点到，13楼快点到，然后我的生理是快出来了的。13楼一进我们家门，我就开始狂咳这样。我觉得观众应该会有这种经验呐。其实基本上会，你看弄一点共鸣给他，可能上车啊，可能是在上车，或者说进电梯，可能说进教室那种门关起来那种，一换一个空气。大家都会想咳嗽是正常的，而且我进你房间特别想咳，你房间的空气是不是又更不一样？对，因为可能烟虫本人就躺在里面，你知道吗？我浑身散发着烟雾状的那个东西，但是你的那个表皮细胞其实一直在冒烟，你知道吗？我们通常是排二氧化碳，你是排烟，我是排烟呢，排尼古丁、焦油。不知道我们两个房间基本上你也不会在你房间里面抽烟，基本上不太会，对嘛？对，你就是在客厅嘛，烟灰缸也在客厅嘛，对啊，就不知道为什么你没在房间抽烟，我进你房间跟进我房间咳嗽可以差快2倍，可能我的衣服偏毛毛的这种偏多吧。你看我这个那个员外衣，然后我的那个又有2件小棉被，它是毛的嘛，因为我怕上面吸满你的尼古丁，不是毛絮，毛絮，对毛絮多，所以可能像我现在又有一种那种
那种感觉。可因为现在录音，我有答应我们听众说不要一直咳，他说他听我咳他会很不爽，然后这集也是因为他给我们一点小启发，他说你们干脆做一个咳嗽的单元，不是单元，咳嗽的一集，就专讲偏方就好了。因为你要听正方，你去听医生讲就好，你去看医生就对了。对了。我们是这种在咳嗽边缘求生存的人，所以我们会研发一些很奇怪的方法。像我刚刚讲可乐加盐嘛，你刚有，我跟你讲，可乐加盐超爽嘛。我们现在不讲治好它，大家知道可乐以前就是感冒药水嘛，很久以前。但是我现在只讲咳嗽，我不知道我是不是感冒，我只讲咳嗽。你可乐它本身气泡感就很重，你再加盐巴，它止痒痒，对，它的厚实度会增加。我刚刚应该详细的描述它厚实度会增加。你顺进喉咙里面，你不要慢慢喝，你要一个唰，你懂我意思吗？用力的吞下那口可乐，它会瞬间让你的喉咙其实这样我小时候就狂暴摩擦感觉。沙士加盐巴可以治加盐沙士，本来就有这个产品，对，好像就可以治感冒，对不对？我不知道它治不治啊，喝起来很爽。听到是这样子啊，那都市传说吗？对，但是可乐本身是感冒药水，这是真的，这是真的。那你加点盐巴，我不知道我什么小，就是觉得加盐巴对身体好的感觉。然后只要吞下去，看特别爽啊！我还有一个，这个是真的有用的，确实有用的。我觉得它不算偏方，它确实有用，宝矿力。宝矿力啊，因为它有那个电解质嘛。宝矿力加盐巴，这是真的了。不好喝，不重要。宝矿力加盐巴兑水，狂喝。不好喝，不重要，就是狂喝。各位真的，你只要是感冒、发烧，这相关的东西，喉咙咳嗽我不确定啦，但是感冒跟发烧我都是用这个方法。我说过我不爱看医生嘛，我就是睡觉逼汗，喝宝矿力加盐巴。兑水，我觉得不管是咳嗽还是怎么样，只要生病，不要想太多，你就是睡觉，然后做你正常该做的事情。就是如果你能不上班多休息的话，你说你有抽烟你就抽烟，不要管它，就正常就好，对，你就睡觉，正常作息，然后再睡觉，它自然就会好了，你知道？我觉得吃什么药其实都没有用，你知道？增加自己的抵抗力是最重要的。像我常常我一累兄干了，我累我要睡觉。对，就是我感觉到我身体已经告诉我，出来不行了，你这样不行。那蛮长的。对，你再不睡觉，你明天可能会出一点矿哦。对，那蛮长，那蛮长。对啊，兄，我真的很累，我不行了，你知道。大概平均大概5个小时，我就会听到一次啊。兄，我休息一下。我休息一下。没关系，舒服一下。对，舒服一下。操你！不是我跟你讲，真的这样，真的因为生理会影响心理，对，心理反过来也会影响生理。没有，你对着麦克风讲，你不要对着我讲，你对着麦克风讲。我是对着麦克风讲，对，同时也讲给你听。我跟你讲，揍人，你知道？所以这个生理心理是互相交互影响的，对，所以你心里不舒服的时候，一定要让它舒服。好，那你的生理不舒服的时候，你一定要让你身体舒服一下。对，差不多是这样的道理，你知道？所以我就是活得一个非常舒服的男人，你知道？所以我基本上几乎没什么大病，你知道？小病不断，但大病没有。OK， 你肺纤维化了，还不是大病？好啦，就是它已经纤维这种东西还会长回来。我的意思是说，它纤维了，但是它现在不影响我的生活啊，它就留在那里啊。它被控制在一个区块，对，它就留在那里就好了。你不根除。算隔离啦，所以我在跟你健身的时候，我很容易喘，就是因为我的肺不够力嘛。对，那正常啊。对，你刚刚讲的论点又出现了。对啊，你在健身的时候也很容易喊累。对啊，兄，我快不行了，快不行。但是你看，我还是强迫自己把它弄完，你知道吗？这是意志力。然后隔天就爆掉。对，这是很痛苦，这样对，没有问题的。这就是我的生活的一个态度。所有的观众啊。出来讲，他确实都有做到，我都有做到，我没有在胡乱点的。但是他讲的那么率性，大家没有看到他脆弱的样子。讲他率性，妈，我就是舒服，我就是睡，我多少怎么作息怎么做，运动该做，意志力该撑到。你要隔天讲，兄，我真的不行。起床了，要录一个，我眼睛好酸，看我背好像不是我自己的。率性讲的有啦，对，该酸你一下还是要送你，真的要起来还是有起来，还是有起来，我没有说你没起来，只是大家听到的反应是这样，然后起来的一副死人样，这样先叼一根烟这样，好累哦，兄，我真的好累，不然我们再休息一下，那时候已经下午1点多，不然我们再休息一下，再休息一下，然后抽烟这样，走要干嘛了？再一根，再休息一下，洒脱。
洒脱洒脱，没问题你就是一个活得很舒服的男人，没错，一定要对自己负责任，你知道？你对自己舒服负责任的，你对自己舒服负责任的，非常负责任，你知道？所以那番言论属于他自己的，那是我自己的。对对对，那大家同不同意？大家自己看自己啦，哈。但是宝矿力加水加盐巴是宝矿力加盐巴兑水是肯定可以的，不好喝，就是这是肯定可以的。我前面提的蜂蜜那个，这也是肯定可以的。那是真的超有用的，只是我真的觉得那味道，你说宝矿力加盐巴兑水，对对对对，不太优。然后蜂蜜肯定可以的，对。然后可乐加盐巴爽的，改变睡姿，让你我不确定是不是像出来讲那样，让你喉头那个喉咙的管子变直的顺畅什么之类，不确定。但是改变睡姿，让自己睡立一点，就是不要平躺，垫高一点。我觉得是不要挤压到那个呼吸道，对对对对，也不要平躺了，对，就是垫高一点，这确实有用。我这几个是我这几天领悟到的，这是确实有用的。然后可乐加盐巴真的很爽，对，你要让大家尝试一下。没有，我现在有感冒的那个观众没有要喉咙痒，喉咙痒，OK， 真的很爽。而且你不能吞得很小力，你那样就白费我一番现在讲解的苦心了。用力给它吞下去，用力给它吞下去。对，然后那个蜂蜜水本身就好喝，我跟大家讲，再加一点柠檬原汁，真的好喝到靠杯。你同时可以治疗，又觉得很好喝，可以当个饮品在食用的，那么夸张？在饮用的。因为我昨天没有给你喝，对不对？没有，我不太喝那种东西的。哦，我都靠自己，你又靠尼古丁，对，我都靠尼古丁跟我的心情的愉悦度，你知道，撑过我整个身体，你知道。有一天你突然在我旁边暴毙，我都不意外，你知道？绝对不用意外，你知道？对，你的肺跳出来了。其实我身体真的病人蛮多的，你知道？我有长期的心律不整，喷口水，所以骄傲傻小，暴毙，你知道没有问题，总有一天让你见识到。你还有逼肝，我已经逼肝了，所以我这个人其实很脆弱，你知道吗？很脆弱。活得洒脱啦，但是身体事实上很脆弱，非常脆弱，你知道？那看不知不觉这样聊40几分钟，我还有想到一些延伸话题要讲。我也想聊一些，就是说什么时候那个咳嗽是不好的，你知道吗？那你讲，我现在不管他，你讲。对，我遇过一个咳嗽，就是女生在帮我服务的时候，你知道吗？她突然咳起来，你知道吗？就是女生在帮你服务的时候咳嗽，突然咳起来，你知道吗？对，你讲要讲清楚，不要脸这么生动。我们不是在录 YouTube， 我们在录 Podcast。OK， 你脸那么生动，只有我感觉到。我想说我的脸的生动会，但是你嘴巴会蛮含糊啊，带动我的一个语调。有，但是你不要含糊，开始有往那种新三色的那个味道前进。那再一次，再给你一次机会。女生在为我服务的时候， OK， 她突然咳起来。哇，正点，你知道吗？那个感受度加强，你知道吗？我直接出来，不是，我直接出来，你知道？我会讲完，我出来对，因为他咳嗽已经呛到了嘛，对不对？他直接从鼻孔喷出来。所以我要呼吁大家哦，不要在那个时候咳嗽哦，场面不好看。不是靠背，我原本以为。你要讲一个像我讲的电梯，没有，然后你讲说什么室内啊啥小都不是都不是，你知道？你的好偏哦，我直接走偏啊，你整个人都好偏哦。不是这个，我刚刚一想到咳嗽，在哪个情况下我看过最扯的，很尴尬的，就那个时候，你知道吗？从鼻子喷出来，我没有很尴尬，我就笑，你知道吗？你一直笑，对我笑惨了，你知道吗？对，然后我就赶快拿卫生纸给他擦鼻涕，我不知道那到底。我知道那到底是什么，但我还是跟他讲说那是鼻涕，你害我破功了。你毕竟那是你产出的东西嘛，你看得很清楚，我看得很清楚。但是你骗他说是鼻涕，不是我知道，他也知道，因为这太尴尬了，你知道？我只有说我擦一下鼻涕呢。把这段剪到最前面。干好屌哦！好屌哦！我原本想说，我准备一个什么老人家对我咳嗽，然后我就有老人味那个。算了，在你这个面前都小巫见大巫了。淫威之下，你没有盖过去。你那真的是淫威啊！真的是淫威啊！干很屌很屌对。咳嗽，他咳嗽，刚好还煮着嘛，对。
还什么？只是卡在我的那个我还在他的嘴巴里面嘛，还在体内。对，我还在他的腔内，口腔内。OK， 然后他开咳，对，他开咳的时候那个剧烈震动，对，直接也让我达到了一个顶峰，知道吗？拓野哥。多野格，拓野哥什么深喉咙紧缩，对，超高速吸引，对，真的。然后这一个哇哦，我出来，你知道吗？我出来，但他还在咳嘛，他就因为咳嗽，然后才有这样的效果嘛，对，然后可能刚好接到了那个鼻子那个，你知道呼吸道啊，他直接抓出来，你知道吗？我看你是一直笑，你知道吗？看，表面人呢？不行，我答应听众不能。我答应听众不能咳嗽。OK。哦，对，就是分享一个有趣的故事给各位听众。对，希望各位女听众就是不要在那时候咳嗽。对，哎呦，你快死嘞！OK， 转移注意力大法，转移注意力大法，你知道？没问题了。OK， 我没有想到这么精彩的东西在这么后面出现。对啊，很厉害，对不对？大家前面听了10几分钟，想说傻小，到底是我常常会觉得听众到底是会想说我们到底在聊傻小，你知道？没有，我觉得他们也是就喜欢听我们在那边聊这些无事三可能是开车啊、上班啊，就是你还要在做别的事情的时候，就是也算是一个白噪音吧。对，然后可能听好笑的时候停下来，噗嗤一笑，然后就关掉了。对，可能是这样。可是我们确实聊咳嗽聊了他妈40几分钟，是，对啊，蛮屌的。我记得还要准备一个，我在跟出来聊这个咳嗽这件事情的时候，我有提到说，我其实不容易咳嗽，但我超容易流鼻血。然后我有一个流鼻血很精彩的故事，有，可以跟出台那个表面人匹敌的，我觉得。但是表面人有点侮辱女性因为鼻子感冒的那个女生好了，我不知道你要怎么讲。好，不管 ，OK， 鼻水胶，好也可以，鼻水胶的故事 ，OK， 大概可以持平啦，但是没有他那个那么腥膻色，但是蛮好笑的。那是我小时候的一个老师的故事，对，这以后再讲，不然我觉得这集聊太长了。干你快50好扯哦，就咳嗽而已，我们现在是到底有什么问题希望大家不要嫌弃我们啦。OK 了。那正在走路的你，正在骑脚踏车的你，正在骑机车的你，正在开车的你，正在搭捷运的你，正在咳嗽的你，对的，大家真的生病了就去看医生。但我个人真的觉得治愈法也不错啦，我是比较崇尚治愈法，因为我也是崇尚治愈法。对，因为你药吃多了，医生看多了，你渐渐你的身体会比较虚弱一点，会有抗药性，对，你身体会依赖这些东西补充你这样的一个抵抗力。对，你能自然睡眠就不要吃安眠药嘛，一样的道理。但是真的很不舒服，还是去看医生啊。那如果你不想看医生，又想舒服一点，那听我们这集 podcast， 我们讲的那些都是我们确实各自做过的事情。对，或者是你想更舒服，你就去找一个会咳嗽的女生。对，或者是大家在那个修灵这一方面有任何疑问啊，所以欢迎私信我啦，好不好？我在修心的这个修灵这方面，应该是你在活得舒服这件事情绝对是翘楚，有一定的造诣啊，绝对是翘楚，绝对是造诣王啊，造诣王。那大家加油，好不好？我也加油，对，你也加油，不要再伤害他了。喉咙不乖，晚一点我会去看医生。等我忙完啊，对，今天我们 YouTube 会上架啊。今天我们现在等一下要赶工了，继续改。错啦。那谢谢大家我们是小懒 Podcast，还是渴了，最后了嘛。OK。